Hello， 小朋友们，你们好，我是魔比网校的达达老师，我们又见面了。之前呢，我们曾经学过一首诗，这首诗描绘了洞庭湖的美景，你们还记得那句诗吗？叫做遥望洞庭山水翠，白银盘里一青螺。怎么样，这首诗你们还记得吧？你们知不知道这首诗的作者是谁啊？哎，没错，有的小朋友说出来了，就是唐代的刘禹锡。那之前呢，我们跟随着大诗人刘禹锡的脚步来到了洞庭湖边看一看。那今天我们要继续跟着刘禹锡去哪里呢？这里就是江苏省南京市，来到这里看一看。那有的小朋友去过南京，对吧？在南京市中有一条河叫做秦淮河，那在秦淮河的南岸就有一条小巷子，这条巷子的名字叫做乌衣巷。乌就是乌鸦的乌，那乌就是黑色的意思，那衣就是衣服的衣。那小朋友们，你们觉得难道整条巷子里住的人他们都穿黑衣服吗？连像达达老师一样的白色衣服都没有吗？当然不是的。其实啊，在三国时期，这里曾经是吴国军队驻扎的地方，当时有很多的禁军在这里。那禁军他们一般会穿什么样的衣服呢？因为他们个个身怀绝技并且本领高超，所以说他们都穿着黑色的衣服，所以我们也称他们为乌衣。那他们都在这个巷子里驻扎，所以这里就是乌衣巷。那后来到了东晋时期，这里也是很多贵族所生活的地方，比如说王家、谢家，也就是姓王姓谢的两大贵族，他们都生活在乌衣巷里面。比如说我们所熟知的大书法家王羲之、王献之，他们就是从乌衣巷里面长大的。怎么样，是不是很意外啊？那今天我们跟随着刘禹锡的脚步，我们就来到这神秘的乌衣巷里看一看。但是你们觉得到了唐代，这乌衣巷里还有黑衣人吗？哎，当然没有啦。而且当初的繁华，当初的车水马龙也已经不见了。那现在的乌衣巷到底是什么样子呢？快快快，让我们一起跟着刘禹锡的脚步看一看吧。那这首诗的名字就叫做乌衣巷，接下来就由达达老师为大家背诵一遍吧。乌衣巷，唐·刘禹锡。朱雀桥边野草花，乌衣巷口夕阳斜。旧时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好了，小朋友们，这首诗老师已经为大家背诵完了。这首诗中到底刘禹锡都看到了哪些景色呢？我们先来看第一句。朱雀桥边野草花，哎，这句话的第一句也没有提到乌衣巷啊，提了一个朱雀桥。朱雀桥在哪儿啊？其实朱雀桥就是秦淮河上的一座桥，并且是城中心到乌衣巷的必经之路，所以我们要去乌衣巷参观，那肯定要走这个朱雀桥了。但是昔日的朱雀桥那可以说是车水马龙，但是现在旁边已经长出了野草，长出了野花，所以你们会发现现在的朱雀桥已经没有了以往的繁华。再往下看，乌衣巷口夕阳斜，那我们来到了乌衣巷口看一看吧，发现天色已晚，夕阳已经要落山了。所以说这句话其实它不光写的是时间，
更是表现乌衣巷繁华不在了，人烟稀少了。那最后两句，旧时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这个王和谢其实就是刚才老师所说的王家和谢家，没错。那过去王家谢家那可是大贵族人家呀，他们家里的堂前燕，也就是他们门前的飞燕，那如今已经能够飞到寻常百姓家了，已经能够到普通老百姓的家里面。所以我们能够发现最后两句其实写的就是贵族的一种没落，也表达了刘禹锡对于贵族没落的一种遗憾惋惜，甚至还有那么一点点的嘲讽。所以说这首诗不光写了乌衣巷的景色，更是告诉了我们一个道理，没有什么东西是一成不变的，是永远兴盛的，有兴就会有衰，这是一个很正常的道理。所以说达达老师今天也要把这个道理送给你们啦。好了，那乌衣巷的参观之旅到今天我们就结束了，今天的首饰操又会是什么样子呢？所以你们不要走开，接下来就跟着老师一起来把首饰操做一遍吧。Hello， 各位亲爱的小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西西老师。今天我们学习了一首非常美丽的诗，叫做《乌衣巷》。各位小朋友，你们还记得吗？那赶紧跟着西西老师一起把这首诗表演并且背诵下来吧。首饰操现在开始了。《乌衣巷》，唐·刘禹锡。朱雀桥边野草花，乌衣巷口夕阳斜。旧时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这首诗的动作就给大家教到这里，那各位小朋友抓紧时间跟着西西老师的动作一起把这首诗背诵下来吧。